张开口有什么吐纳出来，因为心脏里面会淋出来，要咳了咳出来，他走到你心脏去。昨天看到我们医治那个心脏，对，他会被医治。还有任何脊椎开始你们听到所以说释放你圣灵大能的能力，进到心脏里面，用耶稣的名打破所有心脏上的捆绑、咒诅、压制、疾病，通通离开，出来！用耶稣的名，我斥责命令所有心脏上所有的疾病都要离开，神的话要有就有，命令就有，奉耶稣的名离开，用耶稣的名高我医治，出来！好，你起来，下去跑。我命令你从这里跑到人，他跑的心脏病是最怕跑的，你跑心，下来，下来，从那里跑过去，再跑过来，跑几圈。实践出真知，心脏病人他不够跑一跑，他心跳，心速加快，他受不了。好，跑快一点，快点，高你心脏，快，跑快一点。1、2、3、4，看着我步骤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上回跑完你就知道你心脏会让你到位，正常的。心脏病人都有个误区再看你心脏喘气怎么样，听了吗？没有喘了，好，可以医治了。所以说，他心脏病人这一跑，他就是整骨，他能喘气。他说非常的自然，非常的舒服。见证一下我心脏不是很规律，就是会跳动很快，半夜的时候都不能睡。所以我早上精神不是很好，都会那个气很喘，有时做一下事情就要坐下来，很喘气，一直很喘气，有时也是这样，无缘无故的喘气。你注意他听喽，无缘无故的喘气，气这个中文它翻译气风灵是同一个字，中文把它分3个字，希腊字是一个字，灵气风是一个字，听懂了吗？这些喘气就是疾病的灵，让它里面压制好了，这些我看到个祷告呢，出去好了，这气走了，这灵走了，明白了吗？他就得医治了。刚才罗牧师医治我的时候，我有感觉是一股那个电在我的身体，然后就那些东西就出来了，然后就一直口水都吐出来，之后那股电流在我的身体里面，然后慢慢放缓了。之后就觉得整个人的那个气息都恢复了，然后刚才他叫我跑的时候，我就不觉得有喘气了，就是刚才我跑了2个圈，我都不会说有那种喘气，而且那个呼吸是很顺的，非常顺的。正常的。谢谢，感谢主，赞美主，感谢主，感谢耶稣，我爱你。